欢迎收看《台湾启示录》，我是梅翔。他是当年竹联帮的头号杀手，他叫做刘焕荣，绰号醒金冷面杀手。顾名思义呢，就是说这个人他的犯案手法极端的冷酷而且无情，他杀的几乎都是江湖上的黑道中人。而这样一个罪孽深重的杀人犯，为什么在他遭到判决死刑之后，竟然引起了某些部分社会的舆论的声援，甚至有多位中央民意代表他们联署建请当时的李登辉总统给予这个人特赦？理由是什么呢？理由是他们认为刘焕荣在狱中已经是真心的悔改，而且这个人他讲义气，他过去所杀之人呢，多数都是黑帮分子，罪有应得，所以希望司法能够枪下留人，给刘焕荣一个自新的机会。不过最终，刘焕荣他并没有逃过一死。他在押赴刑场前的最后一刻，这个画面也许您记忆犹新。他举起他的双手，高喊：“他对不起这个国家，中华民国万岁！”刘焕荣为什么要说自己对不起这个国家呢？因为事实上，看看他的出身背景，他出身自一个军人的家庭，他的父亲是中校退役。刘焕荣从小在眷村里头长大，他原本立定志向，他也要跟父亲一样，他要偷笔从戎，但是却没想到他差错了一步路，就毁掉了他整个人生。枪决伏法前这一段话，让人对刘焕荣印象深刻。晚上要执行枪决，他完全没有看过这么多的事情，那种团枪决，很多人都已经软趴趴，只有刘焕荣面对了记者还敬礼，然后做万岁。有哪一个黑道兄弟比他够狠，比他更夸张的？他是杀大哥，他眉毛皱都不皱一下，对不对？那可是说实在话，他最后的得到的应有的报应啊，他还是被枪决掉了。而且他的悔悟啊，他觉得说他对不起国家，对不起社会啊。枪响过后，刘焕荣罪恶一生画下句点。当初他可是竹联帮的冷面杀手，江湖弟兄闻风丧胆。即使说你以前在江湖上呼风唤雨，江湖上的人只要看到刘焕荣这3个字一出来就，我都提手榴弹要跟你同归于尽呢，对对，救小娃后。所以你看，大家黑道大哥看到说你哪公刑拿出名了，大家都退避三舍啊，对不对？那个黑道大哥都会怕他的。他有一次要杀一个大哥，他竟然可以跟踪个杀没杀的，枪拿着，看到啪就打，就把对方给杀了。这样一个黑帮冷面杀手，其实小时候向往从军报效国家。他来自台中北屯陆光八村，父亲是陆军中校退役，后来家里在市场摆摊卖水果赚钱。刘焕荣他本来是在台中一个军眷出生，他长大嘛哈，他从小就是怎样被人家欺负，常欺负。因为说实在，你外省人的话，在那边做一个小生意，他爸爸做个小生意，摆个水果摊什么东西，常常就会有一些流氓来收保护费，而且那个都是得很给盖讨啊。你一个外省小孩的话，你就常常会跟人家起冲突，跟人家打架。国中的时候就开始加入了黑帮，叫做北屯延环帮，以及其实这个应该讲是小梅花帮了。不想再被欺负，仗着小梅花帮的名号，刘焕荣开始在赌场围事收保护费。穿的这个汗衫呐，就去收这个保护费。那时候一碗面呐，好像是2块钱，他去收这个保护费，一摊一摊去收保护费呢，收的这个50块的、10块的、100块的，他就是放到胸前啊，都放在肚子上面，然后回去见到老大的时候，他就把衣服一拉出来，钱整个掉下来，捡一捡就会交给老大，老大就给他2块。梅花嘛，代表国民党小梅花帮。开始我们讲所谓的眷村小弟的自己的结盟，不能同年同月同日生，但愿同年同月同日死。眷村子弟很团结，有次村里小孩被追打，刘焕荣挺身相助，却是惹祸上身。刘焕荣他一个人拿了一根棍子以一挡群，他就一人挑战的，结果就在那个挑战的过程当中里面帮他们的这个眷村的同仔呢解围，但是相对的他也把对方给打伤了，判刑10个月。
闹事之后，刘焕荣跑了，爸爸叫他回家，他乖乖照做，不晓得爸爸别有用心。他自己躺在沙发上睡觉，结果他听到了他父亲跟人家在谈话，他听了之后，他张开眼睛偷偷看，他就知道糟了。为什么？因为他父亲在跟他讲话的人是警察。跑的时候，他手已经被扣住了，所以当时呢，他就很恨他父亲，他很生气，他认为说：“爸爸，你怎么叫我回来被抓呢？”刘焕荣被送往少年观护所。有天，爸爸去会面，他心中还是怨恨爸爸大义灭亲。直到看见老父亲离开的背影，让他很感慨。正好在擦窗户的时候，他看到他父亲要回去的背影，也看到他父亲本来是黑发，变成白发苍苍的。他一边擦一边想，就一边掉泪。他就觉得说，我刘焕荣真是没用啊！我父亲为了我，对不对？这样子瞬间把他给老化了这么多，我还在恨我父亲。所以呢，他就立志我执行完了之后，我出去，我一定要好好读书。可是我说实在，刘焕荣是一个心理很特殊的一个人。他从小怕人家看不起他，所以他一直想要出人头地。所以你知道吗？他在监狱里面关了几个月之后，他出来，他竟然去投考军校，因为他觉得说，我今天还是有那种爱国的情操嘛，对不对？我毕竟是外省人嘛，在这边我一定要去从军，才有办法扬眉吐气。出狱后，刘焕荣继续读高中，毕业后满腔热血要报考军校，结果让他心灰意冷。教官在说有没有人想要考军校的？刘焕荣第一个举手，但是因为他有前科，所以他就被排斥掉。也就是说，他一生当中里面最大的理想，他想要能够报效国家，就因为他挺了他本身自己建村的这些小孩，打伤了别人呢的这样的前科。挡掉了他本身自己能够报效国家的希望。英雄来自四面八方，从四面八方奔向成功岭上。被军校拒于门外，入伍当兵自愿留营又没他的份，要进国民党还被打下来，一心想回归正途，却屡遭不顺。他走在这个小道上呢。结果那个以前那个警察骑的那个野狼125的那个摩托车啊，嘣嘣嘣嘣，然后故意把他因为闪他嘛，他故意呢就勾他呢，他就摔倒到这个竹园，所以他当时心里面很不满。他回到建村的时候，他们的里长就告诉他说：“刘焕荣，你要赶快逃，因为刚刚管区来叫我要签字。”他说：“你这个遗弱乡民，你这怎么他要跟你报管训？”刘焕荣自白书中写下：“一个有前科的人，已不被社会谅解，白布染上黑点，一辈子洗不清。”其实他一直有那种向上的心，可是你知道吗？你就是因为之前杀了人这个前科一直跟着你做，所以他做了任何事情都碰壁，那没办法，他只好就回到黑帮组织里面了。争地盘的问题呢，那时候好像叫做丰原的17金刀帮的帮主带了一组人要来抢这个地盘，那么就追杀这个刘焕荣，一直跑，跑到呢正好一摊西瓜摊的这个前面的时候，刘焕荣一看西瓜刀，他一个箭步过去，拿着西瓜刀回过头来，一刀一砍过去，正好他冲过来，砍到了喉咙，就把他砍死了。今天不是你死，改天就是我亡。刘焕荣发现外省挂要跟本土角头拼，得特别狠、特别敢，否则别想在江湖上混。到
到山区试枪，练枪法，练胆量。刘焕荣在爸爸病逝后，妈妈更管不动他，更加肆无忌惮。以前的黑帮出人头地要干什么？就是要杀人嘛。你今天不杀人，打打杀杀，你不杀人的话，你没有办法在帮派里面出色窜出来。当年的那个年代里面，就是说你要杀了大哥，你才能在帮派里面窜起。一块白布染上了一个黑点，真的一辈子都洗不掉了吗？当刘焕荣他身上有前科了，他觉得他这辈子做不了好人，他的路就越走越偏，而且他觉得既然要混黑道，我就要混得比别人更凶，混得比别人更狠。刘焕荣居然在1年多的时间之内，他连续枪杀了好几位黑帮老大，他成了江湖上令人闻风丧胆的冷面杀手。电影中，周润发饰演的职业杀手，朋友给他一个皮箱，照片中男子就是狙杀对象。闯进包厢内枪杀，全程冷静从容。周润发饰演的角色，在台湾早期的竹联帮里，就是指刘焕荣。枪法准有胆识，刘焕荣北上台北发展，很快就接到买凶杀大哥的任务。刘焕荣那个时候正要在竹联帮里面正要表现的时候，他说：“好啊，你要杀杨伯峰啊，40万。”刘国林真的二话不说，40万就请他去杀他。当时民国70几年，桃园一带角头多，为了抢地盘，帮派间火拼家常便饭。杨伯峰是大树林帮，就是桃园后火车站那一带的那个角头。刘国林跟段树文他们是巴德这边的一些兄弟。那时候大树林帮的势力扩展很大，就一直侵占到巴德这个范围。所以你知道吗？刘国林跟段树文他们常常跟杨伯峰在街头就爆发枪战，那杜的枪战呢。有一次更夸张的是，他们在街头枪战之后，竟然追到哪里？知道吗？巴德的怀生机场。那个军方的机场，竟然你追飞车枪战，竟然冲到机场里面，害得里面卫兵竟然拿长枪出来开枪打他们，把他们赶出去呢。于国林他就觉得说，你这杨伯峰，你这样前门打好，照到巴德我们的地盘，因为那个时候角头的地盘很明显嘛，你跑到巴德这边来，让我们面子往哪里照？为报仇，刘国林雇佣刘焕荣杀杨伯峰，事前买了2把枪，挑选下手的日子，竟然是在一个黑道大哥群聚、各路帮派齐聚的公祭场合。杨伯峰有一天就是在台北这边有个告别式，很有告别式。那你也知道，告别式那个地方都是黑道云集。那你送完朋友之后，不是要解会酒嘛？大家就摆几桌啊，大家兄弟啊，喝个酒吃个饭，解会气嘛。杨伯峰一进来之后，你知道那个刘焕荣坐在那个吃饭的席子上，对不对？看到杨伯峰一走进来之后，他就竟然站起来之后，走到他身边，2把枪就掏出来，就开始对着他开枪了。就一连开了5枪之后，杨伯峰倒在地上。那大家看到说，现场开枪，那个年代只要有枪，也是双枪，大家逃的逃，躲的躲，对不对？那个时候，刘焕荣竟然拿了2把枪，看到杨伯峰倒了，就准备要走出去。可是他走了没几步，之后发现杨伯峰还在地上挣扎，还在动。对，他竟然回头之后，再对着地上的杨伯峰，砰砰再2枪这样。当场打到就毙命。黑道云集的场合，然后非常从容不迫的又返回去补了2枪的这种行动，让这些黑道兄弟觉得说，哇，他真的是太冷酷、太从容了。原本默默无闻的刘焕荣，因为枪杀黑帮老大任务成功，在黑道跟白道间传开他这一号人物。他行事作风有一点疯疯癫癫的，而且那个时候他又因为凶狠。所以杀人都不眨眼了，江湖上都说一些刑警 A 嘛，他会进到竹联帮，最大的就是一个元老，就是后来犯的江南案的董桂生。那个时候竹联帮的中堂刚好要到台中去打天下、弄地盘，可是那个时候难免就听到说，我在这边打地盘，我总要勇将啊。黑帮以前要求的就是勇将，要敢杀敢喊的人。后来他就听说小梅花帮有一个叫做刘焕荣的，就厉害。那时候，竹联帮正打算扩张版图，前进中台湾打天下，看准的是风化区的庞大商机。走进台中后火车站的巷道内，这里就是著名的私娼寮。台
台中后火车站老城区过去私娼集中，俗话说有娼必有帮，各帮派相继成立。其中大埔帮势力庞大，老大廖龙辉掌权多年，新崛起的势力蠢动。这大湖帮在台中地区哦，尤其那时候特种行业风化区，几乎都是大湖帮跟13飞帮的天下嘛，对不对？所以那个时候常常两帮会有一些械斗，帮派械斗。那个时候械斗多了，你的仇家就多。知道说你廖龙辉，因为廖龙辉天天就穿得很斯文，打扮得很漂亮，他都在酒店里面干什么？而且你知道吗？他常常会找一些替身哦，那个年代就已经有替身哦，就有这个概念。跟他一起去喝酒的人的帮众，就2、3个人都穿西装打领带，跟他穿的一样，很潇洒这样。他在里面唱歌的时候，有时候是他的替身先走，有时候是他先走。所以你会发现说，你要跟踪确定知道廖龙辉的行踪不大容易。所以那个时候江湖上就说他一起9命怪猫，因为很多人暗杀他好几次都没有成功啊。要除掉这个9命怪猫是高难度挑战，刘焕荣不能有勇无谋。他为了要杀廖龙辉啊，刘焕荣为了要杀廖龙辉，竟然跟监了3个多月，每天就是这样去找去。那个时候刘焕荣就觉得说，我要杀这个建功廖龙辉，大湖帮嘛，毕竟那时候台中最大的帮派嘛，对不对？那我把他杀了之后，我是不是就露脸啊，出名了，对不对？有一天，廖龙辉在酒店喝酒享乐，刘焕荣跟小弟埋伏在外头一整晚。等越久，小弟的心越慌，他却老神在在。他竟然叫一个小弟去买那个卤味、那个鸡腿啦，那个什么烤鸡啦，对不对？买啤酒啊，就拿回来之后，那个小弟就你们还没动手，就可以坐在车又开始发抖。可是你知道，他竟然那个刘焕荣竟然坐在车上，大口吃肉，大口喝酒，你知道？所以他表示他要杀人，他一点都不紧张啊。廖龙辉从酒店里面走出来要上车的时候，刘焕荣就从车上就冲过去，一枪就把他给毙掉了。从此他就有这个竹联帮最冷酷的杀手的这种称号。那也因为这个案子，开始成为10大枪击要犯的通缉的第1名。陈其礼看中刘焕荣是个武将，带在身边当保镖，更可以执行杀手任务。接下来又杀了谁？加入新竹13帮的那个老大叫张德义，他竟然也是一样。刘焕荣为什么凶残就在这边？他是在光天化日之下，他杀人不分时间的，不分地点。他竟然把张德义拉了之后，拉上车之后，直接载到虎口公墓嘛，就在虎口公墓那边拖下来之后，在那边把他毙掉，就把他就地弃尸眼。所以连续3个黑帮大哥都被他短时间，在1年多的时间就被他杀掉。而且后来大家就知道说，这些显奸哎，因为敢公然这样把一些黑帮大哥杀掉，你是在跟这些帮派作对啊，对，所以他那个时候人家就说这一定是显奸呢。显奸哎成了刘焕荣另外一个封号，更是他行事风格写照。有次出面瞧诈赌事件，让黑道老大们见识到他的疯狂。就有一个姓肖的一个商人，是12生肖那个肖。他跟黑帮的关系本来很好，所以那个时候他有一次就去一个赌场去赌博，被人家削了2亿啊！在那博拍掉啊，对不对？你博，你要走，人家不爱让你走，对不对？你还继续博啊，对不对？博到我当时，后来输了2亿，对不对？那怎么办？他被逼下签了本票啊，那个他不甘心啊。原来一名武打明星利用郎中诈赌海削小开，对方不满，本来找上竹联帮处理债务，消息传开，各路人马都想插手。在那个年代，2亿根本是天文数字，你即使打1折的话，也要超过2000万呐。2000万在那个时候，真的说实在话，经过70几年，那也是一笔很大，所以大家就想要分这一杯羹啊。那怎么办？大家就开始出来，所有的黑帮都开始要淌这个浑水。后来竟然他们讲好说，好，果然是用1折，超过1折的价嘛，就2300万，就开始处理，就大家处理，让这些兄弟分的，有参与的分了啊，这个事情反正到此截止。当年记得旺律师事务所发生了2300万的抢劫案，据说是一起黑吃黑的事件。那讲好，可是你知道吗？那一天到现场的时候，那个肖姓商人一走进那个律师事务所的时候，所有的黑帮大哥本来想说，这2300万大家可以分的嘛，对不对？哪知道他后面跟着一个人一走进来之后，大家脸都绿了。为什么？就是神经瘤啊，神经老，神经的来啊。
一看到他就苗头不对啊，果然没有错哦。等到他们签的所有的合约、合同、什么东西、契约都签好，就是这笔债务就这样一笔勾销之外，大家都签好了，律师跟销金商拿着这些大家签署的那个资料走了，债主什么东西这个都已经处理好了嘛，走了之后没事的，对不对？哪知道那个时候你知道吗？刘焕荣一屁股就坐在那个800万的那个钞票上面，800万是一大笔。对，所以那个时候刘焕荣一坐下来，就说：“我今天不是代表我个人，我是代表竹联帮，代表我们鸭爸子陈经理出来瞧这件事情。”他说：“我要把面子争回来。”大家一听就直接说：“你不是要黑吃黑吗？”可是你说不行啊，所有的黑帮就不满了，就开始大声啊，怎样怎样。可是那时候刘焕荣竟然不疾不徐，拿了一把枪出来，再拿出一颗手榴弹，压着手榴弹就这样。那拿不到的话，我们大家一起同归于尽。有人说疯子很可怕，但遇上不怕死的疯子更可怕。行经的刘焕荣并非浪得虚名。看到刘焕荣这样拿着枪又拿着手榴弹的话，那怎么办？所有人就傻了。那个时候黑帮大哥那时候虽然心有不甘啊，可是看到他那颗手榴弹货真价实的，对，也不能怎么办啊？刘焕荣处理这件事情，他把整个2300万吃下来，而且又帮竹联帮挣了多大的面子。刘焕荣当年就是靠着专杀大哥，他在道上闯出了名号。而一方面被他杀掉的大哥的小弟要找他报仇，而另外一方面他又被警方列为是头号的枪击要犯。所以在黑白两道夹杀的情况之下，刘焕荣他只能够流亡海外，暂时避避风头。但是没想到他竟然又在菲律宾犯下了陈氏兄弟的灭门血案。电影中，职业杀手周润发竟然拿枪对准自己的好朋友，原来是他怀疑被出卖了。你连我都不信，你问你自己。也难怪，干我们这行的有时候连朋友也不能相信。黑道悲歌没有永远的朋友，戏如人生。竹联帮冷面杀手刘焕荣挺好朋友刘国林枪杀大树林帮大哥杨伯峰，结果落得两人反目成仇。刘焕荣就觉得很奇怪，他行踪不定，因为他虽然很喜欢去酒店啊干什么，可是他是都孤身一人，所以你要掌握他的行踪很困难。他常常台北、台中到处各地去跑。那你今天要掌握他的行踪是不大容易啊。可是他后来发现说，自从他杀了杨伯峰之后，为什么他每次在哪里犯案，在哪里出没，警方没多久就会到现场，在那边搜索。他就觉得这个不对啊，这个一定是有人告密啊。怎么会有人知道我在那上岸？可能我送车到码头去的时候被人跟踪，是我疏忽。杀手特性就是心思缜密，就算不愿意怀疑好朋友，但太多的可疑线索回到好兄弟身上。为什么那一阵子警方老是盯着他？对，他走到哪里出没刚离开，前脚刚走，警方后脚就到，而且好几次差一点跟警方引发枪战。他那个时候就觉得说，是不是他的身边尤国林搞鬼？因为尤国林当初花了40万之后，请他杀了杨伯峰之后，他只有尤国林是能够确定他的行踪了。该怎么确定是不是尤国林出卖？正好刘焕荣买了一辆新车福特千里马，他想了个办法。尤国林就打电话跟他讲说：“你换新车啊，车借一下，怕妹妹，对对，要怕期待你把车借我。”那个时候刘焕荣就趁这个机会就跟他讲说：“好，我车子借你，我把车子停在建国北路某个地方，你自己去拿这样，我把车钥匙放在轮胎上面。”那天刘焕荣事前就躲在楼上制高点，从上往下监看。尤国林一上车之后，警方就慢慢靠过去。那时候原来果然是尤国林，因为警方靠近之后，竟然车上看不到刘焕荣嘛，所以表示刘焕荣不在这附近啊。所以警方竟然靠过去跟尤国林讲了2句话，就全部都撤了。所以那时候刘焕荣就非常确定，就是尤国林出卖他。混江湖义气最重要，尤国林犯了大忌，刘焕荣怎么可能放过他？摆桌设下鸿门宴，找尤国林出来，然后又请他吃饭，请他喝酒，还帮他找这个女人哈，因为尤国林比较喜欢外国女生，然后帮他找了所谓的金毛。
他说兄弟要走，要先你饱餐一顿哈，要先送你一程。所以那一天呢，他找了好多的小姐啊，对不对？就陪着尤国林啊吃喝啊，对不对？跟小姐在那玩啊，对不对？玩完之后时间到，他就讲说好了，可以了，你够了吧哈？他直接就把尤国林压在桌子上之后，拿刀子直接剁掉他一只手，这样就开始问说你为什么要出卖我？原来是尤国林找刘焕荣枪杀大树林帮大哥杨伯峰之后，惹祸上身。当时他花钱请他杀了杨伯峰之后，那警方开始追查得很紧啊。他本来想要叫他的小弟，他的同党小弟在段树文说啊，伯你给他打起来。那到时候很多无线没有话给他打起来，对不对？他就不肯了。那不肯怎么办？总要有人交代嘛，跟警方交代嘛。另一个说法是尤国林四处躲藏缺钱用，把歪脑筋动到赛鸽协会。尤国林找刘焕荣一起勒索千万巨款不成，他怀恨在心，多次设圈套，要让刘焕荣被警察抓。刘焕荣在旁边越听越火大，对不对？我不是剁了您一只手吗？另外一只手顺便把它剁下来，因为他气头上，可是又不能在酒店里面杀人啊，对不对？那怎么办？只好把他架上车，对不对？带到那个北宜公路那个地方，脱下来之后，他说我今天兄弟做到这边，恩断义绝，就在那边直接对着他的头，行刑式一枪这样，就把他推下山，就是让人家觉得不寒而栗这边。就说你刘焕荣基本上在执行这个所谓大哥的指令去杀其他的人的时候，下手非常长。当他发现背后有人出卖他的时候，下手依然很可怕。杀鸡儆猴，刘焕荣要让道上弟兄知道，得罪他的下场就是这么惨。不过俗话说，嚣张没有落魄久。后来台湾展开史上最大规模扫黑行动。1984年，竹联帮陈其礼、吴敦受情治单位之命到美国刺杀华裔作家江南，不但引发台美之间政治角力，也迫使台湾当局执行一清专案，全国大扫黑。一清专案是针对竹联帮跟四海帮的外省挂。那为什么后来会抓了这么多人？就因为他怕人家说，那你要抓，这是你只针对你，不是在面帮吗？所以后来很多角头大哥也被带进去啊。1984年11月12号清晨，一清专案正式启动。台北市在几天之内就抓了50几名帮派大哥级的人物。一清大扫黑总共实施了3个月，总计全省超过有3000人被捕。当年名号响亮的大哥们，外省挂、竹联、四海，本省挂角头大哥，通通扫进监牢。刘焕荣是10大枪击要犯之首，更是警方重点通缉对象。刘焕荣那个时候跟很多个，包括牛埔帮的齐惠生兄弟啊，还有他们那时候很多竹联帮的帮众，如果先得到消息的，就全部都跑了嘛。所以那时候刘焕荣也一样，也先跑了。他刚开始是跑到泰国，那后来泰国因为人生地不熟，又辗转到了菲律宾。为什么？因为菲律宾那个时候有很多华人帮派跟华人商人住在那个地方。当时逃往菲律宾的，除了竹联帮的刘焕荣、董桂森兄弟，还有牛埔帮齐惠生兄弟。同一个华人社区还住了陈南光、陈正昌兄弟2家人。他们在台湾做钢铁生意，据传倒债上亿元，举家藏到菲律宾。几个黑帮大哥于是密谋要逼兄弟俩把钱吐出来。那个刘焕荣把陈正昌跟陈南光兄弟先骗，都有事情骗他们到马尼拉去，然后有代志要请恁处理，所以就把他们2对夫妻骗到了马尼拉。那去到那边之后，他们竟然喂他们吃什么呢？掺有安眠药的那个冰淇淋嘛，龟扣给那个冰淇淋里面是掺有安眠药。对，等到他们4个人吃了之后昏了之后，把他们捆绑之后，开始凌虐他们，开始打他们，希望什么？叫他们把现金啊或什么东西都供出来。那5个小孩怎么办？就找齐惠生他们就负责就顾这些小孩，对不对？可是他们一等到说骗出他们的那个存款密码跟一些钱存在哪里之后，他们去拿到钱之后，他们就通知那个齐惠生，他们就跟他讲说钱拿到了，哇，钱拿到了，那完了。2对夫妻跟5个小孩惨遭毒手，不幸中的大幸是，其中2个女孩被救活。可是那个时候他们觉得说应该死了吧，所以就把他全部都推下山海里面。哪知道他滚下来之后，隔天一大早，很多承运的人经过那个山路之后看到了，赶快报警。这2个小姐妹竟然没有死，还能够奇迹式救回来。
后来因为救到一半之后，把他送回台湾医治啊。这个案子呢，其实牵涉非常之广，到底是不是刘焕荣一人所为，或者是刘焕荣到底有没有真正杀人，很多说法不一。灭门血案，7死2伤，事情曝光，震惊台湾和菲律宾两地。一伙人逮捕下去，各自逃窜。刘焕荣则躲到日本去。黑道兄弟到那边去的话，都是就在那个地方做起一些非法的买卖哈，就是因为那个华人就想说开了一些赌场，就请你来为师啊。就是在日本，因为贩毒的关系，被日本的警方指示厅卖安非他命2年。头号枪击要犯刘焕荣，他终于在日本落网，随即被遣送回台。在台湾有一堆案子等着他要来厘清真相，而负责侦讯他的呢，就是当年担任台北市刑大除暴组组长的侯友宜。不过刘焕荣他的口风很紧，尽管面对的是侯友宜，他充满了敌意，他甚至当面跟侯友宜呛瞎。他说呢，当年如果他扣下扳机，侯友宜已经在他的枪口下死过了好多次了。我国枪击要犯刘焕荣，在2位安全人员的押解之下，被押入了车内。他穿着白色的内衣与深蓝色的运动裤，手脚上都带着戒护器具。刘焕荣回到台湾后，被关押在警备总部看守所。不过，侦讯工作都是交由当年的台北市刑大除暴组长侯友宜负责。刘焕荣是当年大概是竹联帮的最厉害的杀手，杀了很多人。后来又跑到菲律宾，弄了一个灭门血案。也跑到日本，要跟齐瑞生在发生枪杀案子。可以讲，在国际间里面算是一个杀手级的。可以理解吗？官兵抓强盗。侯友宜早有心理准备，刘焕荣没那么好应付。而且那时期，侯友宜追捕重大要犯，以剽悍闻名，江湖上弟兄们对他畏惧几分。然而，刘焕荣语出惊人。回来的时候，我开始侦讯他。其实他刚开始侦讯的时候，他也是对我很有敌意。你不了解我嘛？而且他跟我讲过，我好几次想把你干掉。刘焕荣说，我好几次想把你干掉。我说干嘛？啊，你有一次在金孔雀临检的时候，你没看到我看到你。那时候我长枪已经准备好要射你。后来我旁边那个同伙跟我讲，说安排，你只接进来哈，开始怕死很死啊不得了。所以那时候就没有。他为什么这么针对你呢？也不是，因为我一直在追击重案啊，尤其那时候竹联帮、外省帮派的，我手到。所以你名声响亮就是了。侯友宜身为除暴组长，成为黑帮眼中钉。第一次跟刘焕荣没直接交手，逃过一劫；第二度差点被狙杀，是因为线报指出，1983年的华南银行抢案跟刘焕荣有关。侯友宜跨海到菲律宾查案，这让刘焕荣很不高兴，觉得侯友宜穷追猛打，带了一票弟兄，打算到旅馆狙杀。他跑到菲律宾的时候，我还因为有个情报线索，又跑到菲律宾去去追击他。哦，他听了更不舒服啊！等一下，他跑海外，你还来追我？还好侯友宜因缘际会下换了旅馆，让刘焕荣扑空。不过接下来2人正面交锋，刘焕荣心防很重，一个字都不肯透露，这该怎么办才好？打听到刘焕荣最爱吃鱼下巴和鸭舌头，每天带美食去探监。果然1星期过后，他终于开口。刘焕荣感叹地说：“死前有个心愿想完成，因为常年逃往海外，从没尽过孝道。”他其实突然昨天晚上做梦，梦到死去的爸爸来跟他讲说：“你这辈子不孝，你没有照顾到我就算，你妈妈现在一个人呢，你也没有机会看看她，所以他就想说完了，他这辈子生的他都在逃命。”他没有时间照顾他爸爸妈妈，他知道他回来一定被判死刑，他一心只想见妈妈一面。那时候关在警备总部是有困难的，是。那后来我给他帮忙，我说没有关系，你这一生你只想见妈妈一面，我可以想尽办法帮你见面。所以我看到很感人的一幕，虽然他是十恶不赦的杀人嫌犯，但是看到妈妈那一眼，马上跪下来痛哭流涕，抱着他妈妈一直忏悔。
当场感动落泪，就跪下来就跟他妈妈说对不起啊，对不对？哦，他做错，他后悔的那样。下跪磕头，痛哭流涕。刘焕荣哭着说：“对不起，妈妈，来生做牛做马再报答你，也不会再走上这一条绝路，一辈子都要好好孝顺你。”刘焕荣目送妈妈背影离开后，一五一十详细交代所有档案情节。所以刘焕荣那时候真的是把这一段情记在心里面，对不对？那有警察你问案都没有啊，没刑求的就逃球啊，对不对？竟然还帮他完成这个心愿，所以他就把画的一幅画在临终的时候就送给侯友宜，这样，希望说能够也没有什么可以报答他，就希望能够感谢说侯友宜的厚爱。这幅关公像，一手抚须，一手背后持刀，就是刘焕荣亲手画下送给侯友宜的。侯友宜曾谈到刘焕荣说过：“也许我是黑道，但有些事情黑道和警察还是有一致看法。”这番话，侯友宜解读，或许指的就是人性。后来他被枪毙，也是原始的笔录内容，他也认为说这是我罪有应得，他毫无怨言。所以其实有时候看一个十恶不赦之人啊，只要事后他如果有悔过之意，也许我们也可以考量给他要不要给他一个机会啊。当年在台北万华地区方明馆的梁国凯，绰号珍珠呆，他跟刘焕荣呢有许多的共同点，他们一样都名列10大枪击要犯，也都是帮派内的头号杀手，而且还有一点是2个人跟同一名女子，他们关系匪浅。逃亡日本那段日子，刘焕荣人在异乡，格外孤寂。他遇到了一个女人，而这个她曾经是大哥的女人。梁国凯，民国50年出生，绰号珍珠呆。从71年起，连续干了4件重大的枪击案件。今天凌晨1点多钟，这群台北市刑大除暴组的干员，在掌握了确实的线索之下，会同龙山分局、板桥分局和台北县刑警队展开了围捕的行动。梁国凯当年是万华地区方明馆的头号杀手，也曾名列10大枪击要犯。警方动员精锐部队大阵仗围捕。看到窗户和铁门上的累累弹痕，都说明了这场枪战的激烈。梁国凯和他的同伙王邦居以及顾正熙分别持有冲锋枪1挺和左轮手枪3把，警方则以卡宾枪、防弹面具、防弹盾牌来对阵。刑大除暴组人员判断，他们可能逃入隔壁的弘毅铁工厂，于是展开了搜索。结果发现梁国凯这个时候已经服毒自尽了。梁国凯死后蹊跷逃到日本避难，仍然难逃黑帮仇敌魔爪。他的遗孀沦落被控制的风尘女子。刘焕荣是这辈子是很少进女色哦，他只会去酒店唱歌这样，可是很少投入感情，你也从来没有听过说他包养或者是跟什么。可是你知道吗？他在日本这一段时间，不知道是因为生活空虚啊，而且在流亡过程之中，觉得生活比较那个哦。那时候他在酒店里面认识了一个来自台湾的一个酒家女哈，叫谢基耶哈。那谢基耶后来才知道说，一聊之后才发现说，他是另一个10大枪击要犯金竹在梁国凯的遗孀。谈起这个过程之中，不知道是从事天涯沦落人还是怎样，竟然就在那样就同居起来了。那另外一说是说，其实是谢基耶他姐姐，就大基就是2个姐妹，2个在日本生活，在那个上班，在特种行业上班的时候认识的刘焕荣，所以刘焕荣就是因为这样就跟那个大基耶2个同居。那到底是大姐还是小妹不知道。刘焕荣在日本那段情缘只维持短短1年多，因为贩毒被抓，遣送回台湾。尽管人被关在监牢中，女友去探监，刘焕荣竟然不肯见。我也问他说：“那人家都是希望的，有女朋友、有家人来看，为什么你拒绝你的女朋友看你？”他就给我回了一句说：“师父，看又怎么样？看只会增加他痛苦，跟我痛苦。那既然见了面的痛苦，不如不见，让他，因为我已经没有办法能够对他有任何的交代，就干脆让他对我死心。你说这个人叫做无情吗？不是，他这个你看是无情，
妾是真正的友情，因为为了不让你继续，因为对他的怀念，为了要让你对他死心，他索性就是忍住他自己的痛苦，他不见。刘焕荣在狱中作画，所得捐给了妇女救援基金会义卖救援厨技。据说呢，他还捐款行善。而当年包括了王清峰等人权律师呢，还有20多位立委不分蓝绿，联名替刘焕荣请命，希望能够枪下留人。他逃到那个育幼院，因为怕警察抓嘛，他逃到那个育幼院去的时候，看到那个育幼院呢破破烂烂的，刘焕荣碰到了那个育幼院的院长，你怎么这个环境变得这么差呢？为什么不修呢？他说因为我没钱。那你修要多少钱？刘焕荣就说好，你去修，我来负责。当时涉案逃亡哪有钱？刘焕荣竟然抢赌场，把钱捐给育幼院修缮。尽管是做善事，但违法手段仍不可取。净耀法师回想，刘焕荣在江湖上号称冷面杀手，有时却有颗温暖助人的心。民国73年6月20号，位于土城的海山煤矿，因为进出坑道的台车插销没插好，造成滑落撞击高压电，结果引发爆炸。这起意外造成了74人死亡。矿工的家属呢，看到他们的这个家人一具一具从矿坑里面挖出来，哀嚎遍野。刘焕荣正好到那个地方的时候，看到他很不忍。他把他身上逃亡的钱几百万整个就捐了。身为逃犯，能这么有大爱吗？无从考究。不过有次净耀法师去看守所，狱方人员主动拿了刘焕荣的捐款收据给他。三峡，发生火灾，那么烧死了1家3，烧死了几个人。那刘焕荣。因为看到的这个报纸上登了之后，他就在这个看守所的这个牢房里面呢发起捐献，连他本身已经被判了死刑，关在土城看守所，他看到社会有这种悲惨的灾难的时候，他依然能够这样子的去这个施展他的爱。净耀法师担任监狱教诲师34年来，辅导过许多囚犯，对于刘焕荣这5年多的辅导仍印象深刻。他有一段时间他也生病，那么就住到病舍。那病舍呢，几乎关的都是精神有问题的多。那他本身的对面呢，那一位呢，这个很特殊。他每天创造的这种香气，真到香到人家都受不了。那刘焕荣呢，就跟主管说，可不可以把他打开他的门？我去帮他，就肥皂粉，那这个泡了水，就开始往他身上浇，几个小时把他处理了。刘焕荣搞了这累得半死，去躺着休息。那个门那时候没有关，他就可以出来。嘘，别讲话，刘哥在睡觉。精神病患，你真的用心去照顾他的时候，他还是会感恩的。他要去照顾他们，这个是他最后的这个发心哦。遗愿最后无法达成，刘焕荣心里有底，杀人于法不容。之后判他死刑，说实在话，他可以坦然面对，因为他早就已经接受了。他在监狱里面这么久，包括很多人权团体、很多立法委员都签署都能够请总统能够特赦那个刘焕荣的那个死刑。可是他那个时候他就觉得说，这个不用挣扎，他也不用挣扎。说实在，他就是一直画他的图。你从他的画的图就知道，他的心情是平静的嘛。刘焕荣提笔画下钟馗、关公等画像，捐了30几幅画作给妇女救援基金会，义卖所得用来帮助火坑中的少女。他认为说，一个男人应该是保护女性才对，怎么这样子把女性推到火坑呢？
所以他非常支持妇女救援基金会。刘焕荣这个人啊，也是一个性情中人，蛮有情有义的一个人。王清峰为了救楚记，81年成立妇女救援基金会。刘焕荣人之将死，也大发慈悲，在狱中发起募款。王清峰大受感动，奔走想要救他。当年除了王清峰等人权律师外，20多位立委不分蓝绿替刘焕荣请命，希望枪下留人。历经7年来在生死间摆荡，黑道悲歌，刘焕荣后悔莫及。他后来被判了死刑之后，我刚才为什么一直强调说他是求仁得仁呢？因为他在法庭上他是当场跟法官道谢。他曾经说过哈，黑道没有英雄，真正的英雄在警界，好在健康幼稚园火烧车的时候去救这些小朋友的林静娟老师，这才是真正的英雄。所以我们这种逞凶斗狠是骁勇。像那个林什么娟那个吕老师，就是我听说死了，他是抱着他们一起死的，对不对？这个才是大勇。死前才体悟到什么叫做真英雄。刘焕荣即使狱中忏悔和行善，终究无法洗净沾满鲜血的双手。行刑前一刻的时候，狱方不是帮他准备了一些饭菜嘛，对不对？可是他那天一口没吃，他就抽烟，而且他喝了2杯啤酒。更夸张的是，他喝了啤酒之后，他还弄1杯高粱做深水炸弹，这样一口把它喝下去。伏法前，刘焕荣捐赠器官，这是他最后能为社会做的。他写的字就是“一失足成千古恨，再回头已百年身”。时下的很多的年轻人呢，都是滥用义气。所以我是希望说，借刘焕荣的例子而能够纠正大家，要有正确的义气的观念。江湖上里面，在社会上里面横着走，这款叫做英雄，不是，真的不是。像刘焕荣讲的，他不是英雄，所以走这条路的也绝对不会成为英雄。感谢您收看今天的台湾启示录，我是文祥，我们再会了。